老太太去了山上拜真人，你爹爹也去了润州大娘子家里辞行。这些日子你就松快些，等老太太回来了，你再去伺候吧。四姐姐在密选着呢。你爹爹是想让墨兰姑娘过去，可到现在，老太太还没有开口，巧着是不愿意呢。大娘子心疼如兰。 必然是不肯放他走，说不定到了最后，还让你拔了头筹。我不理他，娘。小蝶不在，我这心里总是不安得很。你去到老太太那儿，我也就放心了。现在这屋里还有什么不好的？阿娘，你究竟不放心什么？ 这些日子流水一样的山珍补品，有道是无功不受禄，又受反常忌为妖。明儿，触龙说父母之爱子，则为知己深远，你可知道什么意思？太后心疼。阿娘想说我不该贪图的周屋里舒服，不顾日后的前程。可不管阿娘怎么说，我也不去。 我没见过你这样的倔猢狲，让你不要冒尖出头。你不听我的，我要你记在老太太名下，你也不肯听我的。爹爹铁了心想要祖母养四姐姐，我和她争，岂不是被外面爹爹讨厌？就算争赢了，可爹爹厌恶，你想年纪狠，大娘子开笑话，我要去了祖母院，你一个人在这里怎么过？你还跟我讲？ 小娘，慢点儿！茉莉，小娘，水不够，我去看看火。小娘怎么样？孩子太大了。 我就去看看火。自有厨房看我，怎么样？嬷嬷，你去看火。从房不小事，烧不好的，我再去看一眼啊。真的？小姑奶奶，这就是我懂的接生，还是你懂的接生呀？小桃，你送嬷嬷过去，嬷嬷别迷路了。我乐的路的。嬷嬷跟我来。哎，六姑娘别着急，女人嘛，总是要走这么一遭的，要不怎么说她们男人清闲呢？快快，嗯。 去带六姑娘找四姑娘，免得吓着你。是小娘，六姑娘，跟我们四姑娘玩会儿吧，这儿啊有小娘呢啊。我就在这里。水，如何是？没有热水了，你等我去烧。 凉的也行，一天一天都行，不成。小娘，分娩睡的热水暖肠胃，若是受了冷水刺激，怕是更难受。
这都2个时辰了，又不是头胎，怎么还生不下来？小娘别急，您忘了，当初生四姑娘的时候，您还折腾了一天呢，不也平平安安过来了？哎，姑娘，不好了，那毛毛，那毛毛不见了。什么？我给毛毛带路着，快到厨房了，回来查了岗位时候，没看那毛毛就突然不见了。这下贱东西，定是怕受累跑了。 怎么还没热水来啊？喝的用的都得快，哦，还有糕饼没有啊？小娘会没气力了。这包下贱东西，水都烧不及。朱楼，朱楼正催着呢。大厨房那些贱婢，若再不着急着点，便打二十板子发去勾栏院，等着青龙白虎乱成泥。哎呀，六姑娘，六姑娘，您别瞎折腾了啊！小桃会带你们六姑娘跟我们四姑娘玩去。哎，六姑娘，六。 阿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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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吃一口。你着什么急呀？生着没力气了，吃些饼啊糕的，也很应当啊。小娘，你喘口气儿，待会儿再用力。趴子已经馊了，拿出去透透气。 哎，快吃一口！稳婆，快去找稳婆。稳婆说是伤肾，就跑了，没在现场。不成了，不成了！阿娘，你再吃一口。 这里力气，去大娘子房里，去找赵嬷嬷，还有李嬷嬷，他们两个是老人，董洁生的，快去！我定找到人回来。 李嬷嬷家里孙子病了，回家看去了。那赵嬷嬷呢？先前厨房官娘子请嬷嬷吃酒，现在还没回呢。哎，六姑娘，你们到底是要干什么呀？ 说已经送了一桶过去了，赵嬷嬷，什么味道？<笑>他贪我的青梅酒，吃醉了。六姑娘，你找他有事儿啊？落雨了，落雨了！我是玉皇大帝的仙姑，我在治你们的罪。 是呢，快来！走，快点！快！落雨了，落雨了，落雨了！上嬷嬷。 唐春雨呀，落雨啦，落雨啦！谢。
姑别走啊！请教娘子，程毅的复刻圣手是谁？琵琶巷艺术团。明兰，明兰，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我要去艺术团。快上车。停车！去给我把马解下来。哎，快去找匹快马套上，跟我们去艺术堂接人。在后面睡午觉，你坐着等会儿吧。哎哎，郎中先生，郎中先生，哪来的小糊涂？那嚷嚷什么呀？郎中先生，救命！哎呀，快走，别吵到我，是不是睡觉？那走，城里通办盛家，请郎中立刻救命！郎中在里面。哎哎哎，来人呢？来人呢？怎么乱闯？师傅，哎，师傅，我先去开有方子。去把药箱拿来，别在那儿了，生孩子出去。这马，上马。慢点，师傅。这是通判盛家的女儿，给我看好了。孝心用我的马车来接，把药带好了，再带俩伙计，速速来盛家。进。这事儿还不小嘞。叫！老夫这帮老夫。时候啊，就已经不行了。孩子太大，生不出来，活得把你娘啊给拖死了。你们叫我太晚了，肚子里的孩子也不行了。哎，看看你娘。阿娘。哎，大娘子。我给你扎几针啊，你提口气，
有什么话你慢慢说。我没多少时辰，你好了，怕了吗？那位爷怎么找到郎中的？我在外头遇到了那个跟我同屋的公子，孤儿公子，他骑马把郎中带来的。那你要好好谢谢人家。那个护膝我已经绣完了，你就拿去送给白公子。人家帮了你，你就要谢谢人家，对不对？好。我也没有什么物件儿，那一幅李娘子镇守娘子关，我绣得好，就留给你吧。娘，阿娘，可怜你怎么一想到就要在这个院子里活下去。我总是叫你不要冒尖出头，你就是不肯听我的。我错了，我以后都听你的，我都听你的。你就记住一句话，看着我，凡事活着最大。听到了吗？阿娘，我记着，我一世都记着。你叫我什么？我不舍得，我不想叫你小娘。小娘，魏小娘，好，这才好。以后我不在了，就剩你一个人孤零零的在这院子，就剩你一个人。元是走不开别，啊。
娘，我再也没有小娘了。我也没有亲娘。你以后独个一个人，要珍重。明兰，姑娘，明兰，我告诉你，快去拿点水，快去，过去。子说，朱军这些天都没往林小娘屋里去，小娘哭着要见朱军，没见着。这次我叫人有门，且不能够呢。热灶泼冷水，哪是一时半会儿吸得下来的？阿娘，可怜孩子，连最后一面也没见到。物怀长着呢，咱们且慢慢走吧。学业最要紧，哥得放多些心。嬷嬷放心，过两年我再来扬州看你。嬷嬷从小把我养大，再过些年我再长大些，我带您一块儿回东京。公子。当时小娘叫我谢你，忘了，这个是给你的，但戴德永世难忘。哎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应该的。谢谢。锦书松旁莫回首，无语谁可。昨夜数风筝，怒水不消苍穹。试问千里人去，到海叹一宿。知否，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雨数风筝，怒水不消苍穹。试问千里人去，到海叹一宿。知否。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数风筝，怒水不消苍穹。试问千里人去，到海叹一宿。你爱花。知否，我认识祖母的好聪明。只要有祖母在你身边，我们林丫头有人疼。哭吧，哭出来就好了。舒服了。